第一题301 x2 y2 原坡一座草绘上视图矩形圆角滑鼠中键回到选取状态，一口气先框尺寸，按修改。这边 R12、12、12、12，宽度60。我先把再生关掉，先一次数字改完，让它一次再改好。138，138除以2，写错，这边应该是30，这里是138除以2。确定，再来选圆，10个圆等长等近，滑鼠中键回到选取状态，这边 R1 标示 R1 都是自动，它不要等长等近，刚好圆都坐落在这个 R 角的圆心上。确定，引申15，打勾，再来草绘。草绘上视图矩形倒圆角滑鼠中键回到选取状态，一口气框尺寸，选修改。我先关掉再生，我不想一个一个改尺寸，我想一口气改完，先把再生关掉。3 R3，然后这里是40，题目卷那边量是90，确定，一次改完，再打勾，引申，题目卷的量的长度是87，确定，再来草绘，选顶部的面。先取消一下，再来一次，草绘选择顶面，矩形 X 是16，这边要切一个16的草，16长度就随便，反正这边都切到底。引申反转除料用尺量是66，确定。假如是选这个建构中心线，只能在草图状态看，出来就看不到。矩形，然后这边是选线。滑鼠中键回到选取状态，锤子这边没画正，锤子好，然后这边这2个 L1 它是自动标的，我先把它删掉。重合，选这再选这重合，选这再选这重合。这里的20、40、66，这边20，所以一半是10。66一半是33。这里到这里的距离20，然后这边是2米米，这里是2，然后再用重合，这2边对齐重合，确定，旋转，按选旋转除料，确定。接下来做孔选到这个面。孔它的做法是，我这边点好之后，这2个绿点是它的相对距离。比如说我选这条线，就出现这里的相对距离，这个绿点选这里，就到这条线相对距离。但是我不想用这种方式做，我想直接先草绘，也是选这个面。我不想用刚刚的相对距离来做，我先直接把孔的定位点先做出来。我先做个几何建构的中心线。距离到圆心除10，然后我再画一个圆，
滑鼠中键回到选取，原是50。再来我选集合点，是要选集合点，不是建构点。建构点出来草图就看不到，要选集合点。选这边交界的部分，1、2、3、4，滑鼠中键回到选取，我点圆，按滑鼠右键，把圆变成建构线，确定，出来就4个点了。好，现在开始做孔，选孔，孔这边量的是4个孔，然后这边量是 M5，这边我选标准孔 ISO M5，然后贯穿至下一个面，我选这个点，它不像沙利沃克一样可以连续选做好几个孔，我好像还找不到像这个功能，所以我就一个一个做。像沙利沃克，你选异形孔精灵，选这边位置，点它这个面，它这里会变成草图状态，然后它这个点，它点就代表孔的意思。我点1点、2点、3点，它可以连续点，它草图这边有点。但是妥一的话，我可能像刚刚的没办法像沙利沃克，所以我先在草图这边建4个集合点，因为我不想用它原本预设那个相对位置那拉那个绿点的方式，所以我先这边建4个点。而且它也没办法像沙利沃克刚刚连续选，因为我还找不到，所以就要一个一个做，确定。好，这边确定完之后，这个孔1按 Ctrl+C、Ctrl+V， 这边出现孔2，这边刚刚的这边数值都复制出来，所以再点下一点，确定。Ctrl+C、Ctrl+V， 孔3，这边数值都一样，再点一点，确定。Ctrl+C、Ctrl+V， 孔4数值都一样，再点这个点，确定。再来做顶上草绘，选顶部的面，选集合点，先点一个，滑鼠中间回到选取，这里的距离28跟70，70一半就是35，28一半是14，然后再选集合点，再选1、2、3，按中键回到滑鼠选取状态。我这边用水平，这2点水平，这2点水平，再垂直，2点垂直，2点垂直，打勾，选孔，标准孔，然后尺寸也是 M5， 长度它长度是13，这边题目就自己量长度是13，不过它这个13，对13，然后它螺纹的地方是10。这里应该是选第一个孔的尖深，孔的深度好像到底下这个尖点，可是我量题目应该它是30到这个尖深，所以应该是第一个没错。好，打勾。再来这个孔5 ，Ctrl+C、Ctrl+V， 这边数值都一样，再选新的点，确定。Ctrl+C、Ctrl+V， 再数值一样，再选新的点，确定。Ctrl+C、Ctrl+V， 数值一样，再选新的点，确定。我先把轴关掉好了，轴还有这边的显示标签，这边开轴了，先把轴关掉，先画的稍微干净一点。再来导圆角 R3， 这里是 R3， 确定。再来导角，导角是 0.5， 角度45也可以，我选角度，选这个，再选这个2个，确定打勾。刚刚想到，其实这个孔用阵列好像就可以解决。我先试试看，我把这3个孔删除，然后我选孔1，选阵列，我选轴，我这边显示轴，选，然后选择的轴就选这个圆中心轴，我要转，一共转4个，每个90度，确定，做出来。这边孔1、2、3、4，这样做好像也比较快，就不用一个一个点。不过里面的步骤内容也是差不多，刚刚是4个孔，现在是变成4个孔包在个阵列里面。那上面顶上的这些孔，用镜像或是阵列也 OK。那也顺便一起做做看好，删除确定，选这个孔5，镜像平面，确定。然后孔5跟这个镜像再选一次镜像平面前视图，确定。
这样其实也通啦，差不多。除了镜像以外，我们也试试用阵列好了，先删掉，选这个孔5，选阵列方向。第一个方向是选右侧视图，我要移70，这边有了。然后这边选第二个方向，第二个方向也是2个，然后选28，确定也有。所以这边上面也是用阵列也通，它等于是把上面4个孔一口气包在这个正面，这样看起来包在里面，这边看起来就不会那么长一排，所以这个用阵列应该会比较省事。阵列这样做，虽然这边都是展开都是一样，不过这样看起来坐在阵列里面应该这边画面比较干净，不会像刚刚一大串一排。好，所以这一题结束。前视图草绘，选线，滑鼠中间回到选取状态。先把这里面有的尺寸，题目有的尺寸我先标出来。我先标完之后，我再改尺寸。我先一口气框选所有尺寸，修改。我先关掉再生，我先一次改完，再生一个一个改的时候会变形，变得奇怪。N12，所以这里是6。16、2、18、16，更正一下。先把这边它自动标成等上等边，我先删掉。再来一次，框尺寸，修改，关掉再生。6，这里是9.5，9.5除以2，这里是16、2、18。20，18，20，所以是10，总长86，最后是这里，追度1:3，18的1/3是6，6的话这边换成切一半的话所以6除以2是3，所以这点到这点是3 mm，3 mm，然后这边是10减掉3，所以这里是7，确定。一次改完，打勾，旋转，这边当轴，确定，再回到草绘前视图，选矩形，滑鼠中间回到选取状态，重合，这两边重合，课本的是不对称的，所以这边刚刚30，这边15。这里是16 x， 我们这次做 x2， 所以是16。最后这里是量完是12，更正这边是13，因为40减 x 这边16，40减掉16，40减16剩24，然后24再除以2，这边是12，然后题目这边12 mm， 后面再多出1 mm， 所以是13。确定，旋转。这里当做轴，确定。回到前视图草绘，选圆，滑鼠中间回到选取状态，距离3，这边先画一条直线，滑鼠中间回到选取。直线跟这边它已经自动垂直了，选直线，9按滑鼠右键改建构线，距离8，白是3，确定，伸展4 mm， 左右对称，除掉
确定。倒角前面跟后面，导1，角度1×45，确定。导圆角，这里是0.5，确定。第6题结束，做法也是跟沙利沃克差不多，也都是旋转引申，还有除掉，就这样。剩下还有第5题这个齿轮，像沙利沃克这边用 Toolbox 它是有内建齿轮去改，但是婆一有个问题，婆一好像齿轮它用成外挂，没有附在这个3D 的功能表里面，所以还要请各位去问问看老师能不能分享这个齿轮的功能吧。所以这一题我就先不做。